没有那么喜欢，但是我喜欢过那个日子，对啊，我是希望大家可以用这种方式去试试看，对啊，也是差不多时候告别小确幸了，只要看到那个，我现在只要看到那个招牌上面有些小确幸，我就想把砸，就觉得很烦，不过这是我个人的情绪，这样这个不要讲出去。好，然后讲到那个创意，我有件事想分享，就是创意通常我有个曲线，大家可以去看一本书，我忘记书名了，我再分享好了。那个他说在创意的发想的刚开始的时候，他有个曲线，就是他在最高点，比如说你睡觉醒来有个想法跑进你的脑子里，哇，这是我想过世界上最屌的东西了，他曲线在这里。好，你开始着手去做以后，然后开始慢慢下降。到某一点说，哎，是对的嘛？啊，再来，往下降。我到底在做什么垃圾啊？然后最后开始要完成这件事哦，你要真的把这件事完成才行。所以到最低点的时候不能放弃。在完成以后，它没有最刚开始那么好，它没有最你一醒来的时候觉得这是世界最屌。可是当它完成的时候，它在这个高度，它的你的感觉是，没有想象中那么好，但是好像还不错。所以你必须要去完成这个想法，这个想法才有意义。对，就是想法，你会觉得自己很屌，你会觉得你自己很厉害，想很多东西。可是你不做出来的话就没有意义。所以我觉得实践也是蛮重要的一件事情。其实他讲这个，我可以分享一下，就是我在配唱的时候啊，常常会跟歌手说，不要用你的脑袋，用你的心。就是，有很多很聪明的歌手，他会用脑袋去思考我要怎么样把它唱好，这样。那像小玉刚刚讲的，我觉得通常最好的时候就是当他第一个出来的时候，他第一个出来的时候，我觉得他不是来自于脑袋，是来自于你的心。脑袋只是帮你解释这件事情而已。这就好像你被打到的第一下一定会真正叫出来，然后再叫你下一秒去装你刚刚叫的声音，就不是同一个声音。你一定听过很多人讲说 ，demo 是最好听的，后来做出来都没有 demo 好听。其实这是这个道理，就 demo 是最一开始出现的东西。像 Hickey 啊，他每次来 demo， 我都觉得我后来配唱啊，怎么配唱都配唱不到他当时 demo 唱的那个味道，这样。所以，因为他就是一个很聪明，而且他是一个很重视唱歌细节的，他到最后都用就是脑袋去控制他的声线。去控制他的收音尾音，这样控制得很完美，可是完美就等于不完美，我自己觉得啊，就是那就不是人该有的最原始。对，他是完美。哦，我知道，本来就没有完美，本来就没有完美啊，就是而且那个最初一开始出来的东西就是最完美的，就跟我刚刚讲说，你拿一个手机在旁边录自己创作的过程当中，那个就是。当下你不是用脑袋，你是一直吟唱，你一直在抒发情感，那都是从心出来，它不是从脑袋出来，你只是一直抒发情感，然后你把它记录下来，然后方便于你后来用脑袋把它听出啊，这个不错，把它拿出来用。所以我觉得他刚刚讲的，我觉得还蛮重要。像连 Sheryl Crow 他都说，他永远打不败他的第一轨，他的第一轨永远都是最好的。他试了好几年了，他只要进录音室，第一轨唱完之后。我可以唱更好，永远都唱不到更好。他最后都是唱用第一轨，他屡试不爽，到最后他就说：“我从来打不败我的第一轨。”这样，那就是因为那个时候人类的状态最接近纯粹的抒发情感。当你唱完第一轨之后，你第二轨你要再唱的时候，你就觉得我刚刚是不是没唱好？那我哪边在唱好？你开始用你的脑袋去控制你想要唱好的东西，然后就越修越修，就像刚刚讲，越修越修，这个趋势越修越修。越降成一个不是人类最初的样貌，那我觉得那东西就会不够好。那可是这前提是什么？前提是你要第一个 take 出来就是够好啊。那第一个 take 要如何出来够好呢？就是你要先累积10000小时，你的基本功要够好，你才可以一出来的第一个东西就直接到达可以用的一个水准。如果你没有10000小时的基本功，你就是没办法再记录你第一时间的东西。就很像很多人会问小明啊，或者问一些乐手说：“我怎么能像你弹那么好？”没有答案，练就是这样而已。他
没有什么，你练可能一定会弹得比我还好，就是就比比任何人都好，对啊，就是练，就是看谁下的功夫多，其实这个就是很单纯的这样子，没有，好像没有别的。那剩下的就是生活，我觉得生活那个就是特色了，就生活就是可能小明练一万小时的吉他，跟我练一万小时的吉他出来结果是一定是不一样的，就像刚刚混音交给不同的人混，煮出来的菜都是不一样的。我觉得那个特色才是，在这个亚洲就是习惯制服文化、习惯统一这种一样一样的东西的缺陷，就是找寻自己特色才最重要，不要害怕。我们常会在大学、在学校同侪里面嘲笑服装或是想法比较特别怪异的同学，当然这个是同侪压力，但是就很可能他才是就是有特别想法，你可能被牵制了，就不一定。对，所以或许没有，我们已经脱离了高中的生活，我觉得可以去寻找。我觉得我们是，我比较有点后悔是说没有一开始就一直在这个音乐一直做，因为如果我能补回我前三年什么那种遗失的时光，因为我读的是升学型的学校，那如果我可以再回到那时候，我就会抛弃所有的课业直接做音乐。但是人生最妙的地方就是你怎么可能回得去，所以我就已经走到这啦，那我就只能继续往下走了，对，就不要再想我如果我当时怎么样，那就是现在开始继续把它完成。你下一代就可以，我下一代那我就跟我女儿讲说，我不准你去读普通高中，你选个职业学校都好，这样，可是不要念普通高中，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我这样会不会那个直接那个讲到很多人这样子，因为我只是觉得，像他刚刚讲的吧，就是，我觉得直到高中已经可以开始发展一些你自己的兴趣了，对，高中好像只是为了上大学，可是事实上上大学又怎样？台湾大学怎么烂？那不是那么烂，是。80%毕业之后都不是从事他大学所念的东西，80%，你知道我们浪费多少教育资源吗？可能大家就说不会啊，我大学还是有参加社团，也学到东西，没有错，那是人生经验的一部分。可是你去工作，可能可以学到更多人生经验啊。在德国大学是要做教授或者是什么做深入研究的人才会去念的，他们是高中，他们大部分都是职校。他们大部分是职校，他们就是国中毕业就是职校，就找一个你喜欢的去做，你以后不做都没关系，可是你可以先找个东西去做，而不是做一个再去念一个那种什么基础知识，你基础知识已经够了，那些东西你一辈子可能都用不到，对啊。所以像他刚刚讲，我真的就跟我女儿讲，而且都要跟我太太沟通，因为她都觉得说啊，她同学要上大学，你不让她上大学，可是我就觉得台湾的教育环境很奇怪，为什么上大学是一个别人都要做我要做的事情，对啊，除非念完嘞，对，对啊，我有些大学也没念完，除非你做的是真的，你以后要做，那可以，那真的可以。可是如果你做完，结果不是你要做的，然后你做完之后，你就跟父母说，我做完你要我做的事情了，那我现在开始去做我自己的事情，我就觉得哇，好，我觉得还蛮 sad， 就是这样，就是我可以当你小孩吗？来生。来生再见。对，好，大家对我创作的，就对于创作的这件事上，失去创作有没有一万小时的必备基本？有，就是一直写，就是一直写。对，真的没有。蔡健雅都说过啊，你们听到我一首 hit 的歌，我后面已经丢到99首了。嗯，就是要一直写。真的就是这样。没有，好像没有别的捷径。嗯，我有时候是乐器组，他比较是，因为他乐器真的很强，所以我可以，我可以理解，所以我常跟他沟通这件事情，就是我可以听得到他的旋律受到乐器影响很多，那我是期许他，就是旋律部分再不要靠乐器一点，因为他乐器太强，所以他很自然。说实在，他早就超过10000小时，因为他小时候就是一个很爱弹琴的人，是妈妈叫他不要弹的那种人。我女儿不是，我女儿是就是对，就可是她真的是很奇怪，她就是那种妈妈叫她吃饭，不要弹，赶快来吃饭，她就是会一直弹，所以她很小就超过10000小时，所以
乐器对他来讲就跟比吃饭还简单，就是已经是他的工具一部分。这个东西是可以吃饭还掉饭粒。对啊，这个东西是可以传递他的灵魂，这样。可是，所以他早就超过一万小时，他可以借由乐器去传递他思想里面的东西，这样。对，可是我还是觉得他就是还是希望他啦，就是不要太靠乐器。还是像我刚刚讲的，就是符合人体工学，你直接没有任何乐器就唱出来，那就是最人类最原始的东西。这样。啊，还有什么问题？好，想请问一下小雨老师，是说我比较问乐团性的，因为本身自己在玩，就是说你刚刚讲的就是团员，就是说就这是你固定都在写歌，那像现在我的团也是都我在写，那说像那个熊老师就是说。会要求其他团员去写，然后如果说其他团员他不会写歌，遇到这种状况，这说不会写歌的话还是可以写，就是时间的问题。其实五月天在第二章就已经希望大家都写，可是大家都没有写。那其实第一章我也有跟他们其他团员说，你们还是可以丢歌出来啊，可是其实还是没有丢。可是这一章他们被手开始丢了一首歌，虽然不完整，可是至少他已经开始做这件事情。那如果说像，因为我听到五月天他们的和声，就是像我都有听到玛莎的和声，对，然后或者是有时候阿行，然后到后期就是有听到阿虎、八三幺，对。那像这样子的话，是说比较我们团员不会和声嘛，然后我自己不会会和的话，就是是我都我自己唱，还是说可以啊？要求他们自己就是练习说和声这个事情。其实你说的问题都就只是。就是看你的团的那个未来的目标，因为如果他团员们自己想要试试看和声，他就会练了，那这个团就我觉得就越来越好。你只能尽到就是告知的义务，剩下就是看他们。如果说像他们就是不写，就是没办法。像五月天这张专辑，像他们会找阿虎和声，是他们决定说他们想要找他和声，是因为他们想要让新的人。有机会开始接触这样子的 production， 这样子，对，所以我觉得他们比较是站在提携后辈的角度，但到后来，那我觉得他们已经走到这个位置的话，他们是可以做这件事情。对，至于那东西是不是就是五月天，我觉得不重要，因为最后决定权还是在五月天，就是唱出来的东西对不对，我要不要用，你再给我唱，唱得好，你这样唱是不对的，你应该怎么唱，就是。还是五月天在指挥啊，对，所以最后最后说的那个人是五月天，那就是五月天。这样，讲难听点，他是把就是和阿普声音当乐器，可是他是一个有灵魂的乐器，阿普是一个人啊，对啊，他唱他还是会教他唱某种感觉，你可能不是完全阿普的感觉，他还是为了整个歌好，为了整个出去做音好。那我觉得你的团的部分就是这个就没办法，就是玩团玩人，玩团就是玩人，还是玩人。你只能够继续跟他们沟通啦，那他们愿意尝试就尝试，他们还是都不愿意，自己来吧。那你也没辙啊，你就那自己来的话，那个和声就变成你的一万小时，你要给单飞了，对啊。对，就是其实变成这样，就是当事情多到其他人都不想做，都是你在做的时候，你会发现走过一轮，你会发现我变强了，就是。我可以做的，对啊。阿信也没有特别去强化自己的乐器啊，所以其实他们团员也会有发挥的空间这样。我不知道是不是故意的啊，但是至少，所以我才说，其实五月天的音乐其实并不是真的只有阿信，真的，因为阿信的乐器就仅止于弹那些口，然后写一些歌而已。对，他所有的编曲真的都是靠团员，所以你今天听到五月天的 sound 那些声音，那些编曲就是都是团员的，所以我觉得他们算是一个。还蛮完整的团，就是那个精神上面是还蛮团完成的东西这样子。不好意思，再请教小雨老师，就是这样子的话，会变成说你有如果做专辑的话，那到后面会不会说整整张专辑的风格都一直因为都是同一个人写的嘛，很类似这样子。这是一定的、啊，因为我觉得这还蛮有趣的。国外的专辑整张听起来其实是偏向蛮像的。以一个乐团专辑，但是在国外的聆听习惯，他们是喜欢这样的。我可以在我比如说 Phoenix 整张，其实我如果连续听三张，我会累。对，那以亚洲人或是说台湾人聆听习惯，其实希望整张专辑就已经有10个情绪，
它是有这样的变化。可是国外偏向类似，它还是会做不一样，可是那个不一样好像不是我们能听的。是同一种乐风里面。对，台湾人比较喜欢尝试不同的乐，有点像我们很喜欢开复合式餐厅的感觉，就单单汉堡那种感觉。我们想要同时喝可乐，又想要吃面线，所以我在一张专辑，我期待想要听到想要唱，我想要有热血的摇滚歌，可是我又想要突然想很安静的这样子的歌曲。当然国外也会去做这样的曲线，可是这个曲线他们不会脱离他们团的风格太远，可是通常台湾的专辑会稍微有一点远一点，对。但我还好，乐团通常比较不会有问题。哪个问题？就这个风格，对，太多还太一样，太一样，太多。哦，你同一个人做一定是。有可能会这样，所以你可能可以去想说编曲方面，我对啊，可以刻意去做不一样的，就是在编曲上会变化。对啊，对啊，对啊，像吴亦凡也是很多种曲风啊。对啊，比如说你这首歌本来是吉他写的，那你试试看这首，我就用钢琴来编，对，然后再用不同玩法去玩玩看。